晚上10点啊，到家了啊，看一下我的充电桩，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战绩。这个是哈罗，40块钱就接了一个单，滴滴400多一点，14个单，很多444，哎呀，这个数字挺讨厌的。最近呢，这个曹操我要吐槽一下啊，曹操呢被封号了，被一个乘客投诉啊，没去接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军，今天16号了哈，今天跑了不到500块钱嘛。我的出车时间每天目前比较准啊，7点多送娃去上学，8点钟左右送老婆去上班，然后大概8点半之前会准时出车，然后10点钟左右会准时到家啊，不管这个流水多少，我基本上到这个点都会准时到家，争取做一个合格的网约车司机啊。所以这个收入呢，大家会发现我每次发的流水收入呢都不太一样哈，不太稳定啊。正常干网约车真的是这样子的。当然，有些司机的话呢，目标性很强，每天必须要干到500，或者每天必须要干到600，他才回家啊。有些司机是以这样的目标跑车的啊，他是以流水为目标。那么我的话呢，是以时间为目标啊，会有点不一样。对于长期跑网约车的司机哈，我还是建议大家要有时间目标，争取在你出车的这个时间段里面，想方设法，想尽一切办法去完成你的目标，而不是因为目标没有完成，使劲的耗时间，使劲的拖时间。那么你如果今天拖的时间太长，那么第二天怎么办呢？你第二天爬得起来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还是那句老话哈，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，一定要把这个自己的身体控制好，是吧？有时间多锻炼一下。其次的话呢，我今天还想吐槽一下这个曹操哈。曹操的话呢，说实话跑的时间挺长的，但是最近的话呢，可能会彻底放弃这个曹操了，因为前2天有个乘客投诉没去接他，因为现在多平台接单有时候真的是难以避免，不得不取消这样的订单，结果呢造成被乘客投诉了，然后找到客服，客服呢现在说这个平台现在很严格啊，严格到什么程度呢？你要去他们的服务网点去现场拿着带上你的身份证啊，然后去他公司现场去写一个什么承诺书，还要拍照上传才给你解封你的账号。真的挺无语的啊！我觉得这个曹操真的很牛叉啊，很牛叉。怎么说呢？这也是没有办法，因为他觉得多你一个无所谓，是吧？少你一个也无所谓。司机真的是不愁的，每个平台都不缺司机，是吧？乘客才是他真正的上帝。所以大家跑网约车，选择一个适合自己跑的平台，一定要遵守规则，是吧？尽量把这一个平台的这个服务分弄好，服务做好，这样的话收入才会相对稳定。对我而言，是吧？我少他一个平台真的也无所谓，因为我可以跑的平台也挺多的，是吧？我会择优的去选择。对于曹操这个平台啊，不知道大家有什么看法，可以一起留言交流一下。今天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。